嗨，丽丽，送宝宝们上学去呢。啊，足球？边开车边玩是很危险的，小心那些石头。啊，不，小心！哎呀，石头撞坏了你的引擎。嗨，汤姆，丽丽出事故了，她需要你的帮助。幸运的是，卡车宝宝们都没事儿。你能把她带到修车厂去修理吗？丽丽，看来卡车宝宝们想帮忙。好了，汤姆，开始检查吧。瘪掉的轮胎需要充气。你还需要一个新的引擎。别担心，汤姆会把你修好的。准备好开始了吗？好了，我们先从它漏气的轮胎开始。这是气泵。好了，丽丽，该换轮胎了。现在我们来修理你的引擎。还是太热了，用什么东西把它拿出来？好了，我们换个新引擎吧。哪个引擎更适合丽丽？这太大了。耶，就是这个。耶！好了，丽丽，让我们听听你的引擎声。太棒了，丽丽现在已经完全恢复了。丽丽，你准备好送卡车宝宝们去学校了吗？耶！看来汤姆还有别的东西要给你，一个能帮你清除分散岩石的超级反铲。多谢，汤姆，再见。去吧，用你的反铲。做得好，现在你的路畅通了。你要踢球吗？很好，你终于学会了安全行驶。不要一边开车一边玩，快点，玛丽，岩石快要把出口堵住了。糟糕，你被困住了。嗨，超级钻孔机，你是来帮助玛丽的吗？让我们把岩石钻碎。快让开！嗨，汤姆，超级钻孔机受伤了。我们先去你的修车厂把它修好吧。玛丽，耐心点儿，我们会回来的。我们可以开始检查了吗？你的钻头撞得很严重。你的护目镜也坏了，但是不用担心，汤姆会修好你的。我们开始吧。我们先把坏掉的钻头取下来。是时候换一个新的钻头了。
汤姆，你没有其他的钻头了吗？这行不通，这不太一样。哈哈！啊，你还有别的钻头吗？啊哈！让我们把它涂成合适的颜色。哈哈！现在就完美了。做得好！最后来换碎掉的护目镜。你有适合超级钻孔机的尺寸吗？非常合适，超级钻孔机终于恢复正常了。准备好回去帮助玛丽了吗？汤姆，你还有什么别的东西要给超级钻孔机吗？啊哈，能保护你免受落石伤害的遥感射线。谢了，汤姆，再见。坚持住，玛丽，超级钻孔机已经在路上了。啊，它终于来了！快使用遥感射线！哇，好险呀！在这种地方一定要小心。嗨，斯凯勒，你在为宝宝们建造排球场吗？不要分心了。哦，你没有把水泥倒进洞里。小心这个杆子。哎呀，那一定很疼吧？嗨，汤姆，斯凯勒受伤了。你能在修车厂修好它吗？我们开始检查吧。那撞击损坏了你的喷嘴。还弄坏了一个你的车后灯。别担心，你很快就会被修好的，对吧，汤姆？我们先从坏了的喷嘴开始。汤姆，你最好把它捡起来。都清理干净了，是时候换一个新的喷嘴了。好了，汤姆，是哪个喷嘴呢？那太小了。没错，这个很合适。太棒了！最后换一个新的车后灯。这次让斯凯勒帮你吧。他选对了，开始吧。斯凯勒又恢复原样了。准备好回去完成你的建筑了吗？看来汤姆有些东西要给你。啊哈！可以阻止坠落物体的遥感射线。哇！谢谢了，汤姆，再见。哇，你这次没有分心就做到了。
准备好倒水泥了吗？快，使用摇杆射线。哦，笨手笨脚的斯凯勒真走运。做得好，宝宝们现在可以打排球了。永远要专注于手头上的任务。嗨，弗兰克，你在帮忙拌水泥吗？等等，那边的烟是怎么回事？不好，有一棵树着火了！弗兰克，小心！请保持冷静，恐慌会让情况变得更糟。嘿，汤姆，弗兰克卡在水泥里了。他需要修理，而且要迅速。准备检查损坏情况了吗？破碎的轮毂盖受到了很严重的冲击，梯子因为水泥干了而卡住了。没有什么是解决不了的，对吧，汤姆？好吧，汤姆，让我们从轮毂盖开始。啊，用锤子把干水泥敲碎。好，现在你可以拆下轮毂盖了。弗兰克等不及，装上他的新轮毂盖了。没错，这个绝对适合弗兰克。完美！现在让我们把卡住的梯子修好。终于拿下来了，弗兰克，我打赌你现在可以移动梯子了。我知道了，它需要一些润滑油。嘿嘿，耶！弗兰克终于恢复正常了。弗兰克准备好去扑灭公园里的大火了。汤姆，你还有什么东西要给弗兰克吗？啊，一个在你卡住的时候能帮助你的钻头。再见，汤姆，谢谢你的帮助。别又这样啊，真不走运。保持冷静，集中注意力。好耶，你做到了。现在去把火扑灭。现在你知道了，在紧急情况下，保持冷静是很重要的。啊，不好，整个城市都着火了。嗨，安博，看来乔恩也需要吃一颗药。小心，一根正在燃烧的树枝快要掉下来了。嗨，弗兰克，快救救他们！安博，弗兰克就要撞到你了。嗨，汤姆，发生了一起事故，他们都需要去你的修车厂修理。安博，你还能自己走吗？坚持住，乔恩，我们马上回来。好了，汤姆，今天要进行双重检查。弗兰克，你有一个车灯坏了。哎呀，你的后门都快要掉下来了，安博。汤姆，我们最好马上开始。我们先把弗兰克的车灯换掉吧。
看看你能不能选对尺寸。做得好。哈哈，嘿嘿，他终于恢复正常了。安博，轮到你了。汤姆，最好快点行动，别让门掉下来了。哎呀，看来这门坚持不住了。是时候给安博选一扇新的门了。哈哈，好耶！安博也同意换这扇门。哈哈，做得好，汤姆，你终于恢复原样了。你们准备好回去灭火了吗？啊哈，安全第一。现在你们才准备好了。汤姆，你是不是忘了什么东西？啊哈，一根能让安博灭火的水管。好了，是时候去灭火了。做得好，安博，乔恩恢复了。快，安博，用你的水管。哇，好险呀！团队协作总是很高效。嗨，鳄鱼卡车，今天真是个适合烧烤的好日子，真美味。你的肉好了？哎呀，一只恐龙偷走了你的肉。你一个人是战胜不了恐龙的。你为什么不去找人帮忙？小心！鳄鱼卡车，你还好吗？鳄鱼卡车试图阻止恐龙，却受伤了，它需要修理。汤姆，你准备好检查了吗？断了的背脊需要更换。你的轮毂盖也坏了，但是不用担心，汤姆会修好你的。准备好开始了吗？很好，先从断了的背脊开始。很不错的选择，只要一把螺丝刀就可以了。我们换一个新的吧。哪个背脊更适合鳄鱼卡车？耶！是的，就是这个。鳄鱼卡车很喜欢它的新背脊，我们来修轮毂盖吧。扳手在最上面。一个闪亮的轮毂盖怎么样？看，鳄鱼卡车也喜欢闪亮的轮毂盖。很好，鳄鱼卡车现在已经完全修好了。鳄鱼卡车，你还想阻止恐龙吗？看来汤姆在策划着什么。酷，用来分散恐龙注意力的遥控霸王龙玩具。现在你已经准备好去阻止恐龙了。谢谢你的帮助，汤姆，再见。这次不行了，恐龙！是时候运用你的伪装技能了。
你的机会来了，鳄鱼卡车！哈哈，让游戏开始吧。他可没料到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哎，鳄鱼卡车，你成功了，做得好！一点小小的帮助就能大有作用。不好了，餐厅着火了！凯莉看起来不太舒服。嗨，消防车弗兰克，时间刚好，但是谁来照顾凯莉呢？啊哈，救护车安博来了！当心掉下来的树枝！汤姆，救命啊！发生了一起事故。你能在修车厂修好他们两个吗？很好，看起来弗兰克能走路了。今天来做双人检查。保险杠坏了，你就救不了火了。你的保险杠也被撞坏了吗？还有你的汽笛，但是汤姆会修好你们的，好吧？我们先给弗兰克换个新的保险杠。汤姆，哪一个更适合弗兰克？没错，那个刚好适合他。太棒了，弗兰克好多了。现在来修安博。你最好给安博也换一个。不，太大了。没错，这个尺寸正合适。就快完成了。最后换一个新的汽笛。喂，汤姆，你能选对吗？看起来安博想自己选汽笛。很好的选择。看上去不错，安博。准备好完成剪辑任务了吗？汤姆，你打算做什么？啊哈，能让安博看得更清楚的强光手电筒。谢谢你，汤姆，再见。快，伙计们！安博，小心！多亏了手电筒，你才避免了危险。他的体温很高，他需要吃颗药。哇，凯莉现在好多了，火终于熄灭了。即便是在执行紧急任务，也要注意安全。嗨，马蒂尔达，鳄鱼卡车偷走了你的包吗？哦，胶水炸弹来了。真厉害呀！看来他在策划着什么。小心胶水炸弹！哎呀，你被困住了！嗨，汤姆，马蒂尔达被胶水困住了，你能用你的溶胶剂帮帮他吗？别动，如果它落在你身上会很疼的。做得好，
但是你浑身都黏糊糊的。我们去洗车场吧。喂，准备好检查了吗？都是黏黏的胶水和沙子的混合物。哈哈，你身上还在滴胶水。在你被地板粘住之前，我们开始吧。先用肥皂清洗。哇，看看这些泡泡。准备好擦洗吧。告诉过你了，知道这有多痒了吗？所有滴下来的胶水都没有了。我们需要更强效的清洁剂来处理剩下的污渍。所有的胶水和沙土污渍都没了，冲洗时间到了。即使是警车也需要放松。最后烘干机。啊，凉爽的微风。你现在已经洗干净了。耶！准备好在鳄鱼卡车逃跑之前抓住它了吗？哦，汤姆，你还有什么东西要给马蒂尔达吗？啊，溶胶剂，以防你又被胶水粘住。嘿嘿嘿，谢谢汤姆，再见。小心针眼炸弹！快用溶胶剂，但是要小心点儿。抓住它，马蒂尔达！嘿，被自己的胶水陷阱困住了吧？偷东西永远不会有好处的。嗨，超级蜘蛛卡车！嗨，蜘蛛侠宝宝，你们要去哪儿？啊！天哪，是浩克玛丽！快阻止他！哎呀，他要朝你们扔轮胎了！你网住他了！钢铁侠宝宝，小心！嘿，救得好，但是你受伤了。快，钢铁侠宝宝，去找汤姆。做得好，超级英雄们，困住他。汤姆，你能在你的修车厂快速修好它吗？我们开始检查吧，快点儿！你的烟囱歪了，轮毂盖也坏了，但是不用担心，他们很快就会把你修好的。我们从坏掉的烟囱开始。嘿，做得好。有适合超级蜘蛛卡车的烟囱吗？有的，就是那个。耶！做得好。最后换一个新的轮毂盖。汤姆，你准备好挑一个了吗？你选对了。我们的超级英雄终于恢复原样了。喂，
你得赶紧回去阻止浩克玛丽。看起来汤姆有东西要给你。耶！啊哈，能阻止坏人的尺寸枪。喂！谢谢汤姆，再见。是时候组队了。快做点什么！快用尺寸枪！现在用在他身上。哇，他冷静下来，变回了玛丽。我们的超级英雄拯救了今天。嗨，超级轮船，你在清理泄漏的石油吗？做得好，继续。哦，你马上就要被石油洗了。好险呀！哎呀，海浪来了！真是油糟糟的，你需要先洗一洗。嗨，汤姆，你有客人了。这是超级轮船，它急需洗个澡。我们在检查前先把货物卸下来。再试一次。好了，我们来检查一下。咦，油腻粘稠的油渍。还有油和海藻的混合物。准备好开始了吗？我们先从肥皂开始吧。看，这么多的泡泡。让我来擦洗一下你黏糊糊的身体。很舒服，对吧？一部分油渍和海藻洗掉了，清洁刷可以清除剩下的污渍。你很快就会干净的。所有的污渍都没有了，准备好冲洗了吗？真是清爽呀！你都变亮了，让我把你吹干。一阵凉风结束了清洗，看起来不错，超级轮船。准备好回去清理油污了吗？汤姆，你有什么东西要给超级轮船吗？啊哈，能帮助你清理泄漏石油的超级吸尘器。喂！谢了，汤姆，再见。哇，超级吸尘器把油都吸走了，就要完成了。又来了一个海浪，快把油清理干净。哇，多么酷的举动啊！多亏了超级吸尘器，你和海洋现在都干净了。嗨，鳄鱼卡车，今天天气真好，不是吗？你应该放慢脚步，享受一下。你在干什么？这是很危险的。等红灯变成绿灯。啊，不，小心！
鳄鱼卡车，你还好吗？你需要拖车汤姆的帮助。鳄鱼卡车不尊重道路安全提示，发生了事故，它需要全面修理。鳄鱼卡车，你没发现你也可能会伤到其他车吗？别再这么做了。现在我们去修复这些损坏吧。振作起来，鳄鱼卡车，你的背脊受伤了。别动。还有，你的一个前灯也坏了。汤姆，你没注意到别的地方吗？鳄鱼卡车少了一个轮毂盖。好了，该开始了。鳄鱼卡车最适合什么尺寸？小的、中等还是大的背脊？没错，这会看起来很棒。感觉好些了吗？汤姆，请给我们一个金色的轮毂盖。那是红色的，那是紫色的。是的，那是金色的。别忘了车前灯。哪个车前灯适合鳄鱼卡车？没错。现在全部完成了，你现在感觉好点了吗？鳄鱼卡车。汤姆有个特别的礼物给你，鳄鱼卡车。别担心，鳄鱼卡车，这只是一份礼物，能提醒你不要走得太快。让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如果你开得太快，会遇到红灯不停车，喇叭就会提醒你。再见，汤姆。很好的速度，鳄鱼卡车。你明白为什么小心驾驶很重要了吗？鳄鱼卡车，你得停车等红灯过去。留心路况是道路安全的重要部分。耶，你通过测试了。嗨，鳄鱼卡车，看起来真美味。一个给你，一个给凯莉。你最好先等等饼干。嗨，住手！小心，汤姆！哎呦，那热巧克力肯定很烫，真是一团糟。汤姆，小心别被打翻的巧克力滑倒了。鳄鱼卡车需要洗洗了，你能帮帮他吗？你不该偷这杯巧克力的，鳄鱼卡车。现在你身上的巧克力污渍和沙子混在一起了，这可不是一个好的组合。当然了，你头上还有生奶油。滴下来的巧克力看起来很好吃。准备好开始了吗，汤姆？好了，汤姆，我们先来给鳄鱼卡车降温。太棒了，我们继续用泡泡洗吧。别在泡泡里乱跑哟。你很快就能去玩了，哈哈。那一定很舒服，对吧？所有的巧克力污渍和沙子都不见了，你终于可以找点乐子了。是时候使用滚轴臂了，你不觉得痒吗？哈哈，你骗不了任何人。看，所有的巧克力污渍都没了，我们来冲洗一下吧。
严重烧伤后，洗个冷水澡是再好不过了。最后再来烘干。好了，你终于干净了。鳄鱼卡车迫不及待的想要展示干净的自己了。汤姆，你有东西要给鳄鱼卡车吗？喂，这2条额外的手臂会一直提醒你要分享。谢谢你，汤姆，再见。看来凯莉又做了些零食。鳄鱼卡车，别忘了分享。哈哈，连你的手都想教你一些东西。你知道保持友善有多酷吗？学会分享的时候会更有趣。嗨，马蒂尔达机器人，出什么问题了吗？糟糕，鳄鱼卡车正在往城市里扔炸弹。注意前面的减速带。小心！哦，车祸的冲击导致它故障了。嗨，汤姆，马蒂尔达机器人出了车祸，它开始出现故障了。快，我们把它带到你的修车厂修理吧。你最好快点做检查。不好，它又开始不正常运转了。呀，你一定得换一个新的保险杠。哎呀，绿色的按钮坏了，我们最好现在就开始。我们先换个新的保险杠吧。汤姆，你有合适的尺寸吗？好耶，你选对了。又开始了。汤姆，把它放回平台上。嘿嘿。不，它启动了平台，它需要冷静下来。嘿嘿，太好了，我们赶快修好坏掉的按钮吧。糟糕，它变成了邪恶的机器人。螺丝刀来了。汤姆，快点！机不可失，失不再来。哈哈！喂！哇，你做到了！它终于恢复正常了。你准备好回去阻止鳄鱼卡车了吗？汤姆还想干什么？啊哈！能帮你清除鳄鱼卡车烟雾弹的鼓风机。谢了，汤姆，再见了。他不是你的对手，马蒂尔达机器人。这次你逃不掉了。鼓风机真的派上用场了。小心减速带。做得好，马蒂尔达机器人。